Now I want to show you one of our hottest selling products, our saw blade grinder. Its voltage 220. We can use resin bound grinding wheels. It can be installed on this position. It's mainly used for grinding alternating tooth saw blades, alloy saw blades, and the grindable saw blades diameter from 100mm to 700mm. If you are interested in this machine, contact us to find more details. Thank you. 如果调角度左右起，先调好那个这里是10度啊。如果你根据你那个预期是10度就调10度，你可以先摇过去，对一下那个起的角度，这样子啊，先摇一下，那个砂轮跟那个起是平的，那个面是平的啊，就可以了啊，就可以磨了。如果差一点那个角度不对呢，你可以调这里。因为那个起处有缩紧立起来，那个斜度不好的，你可以在这里调，左右起是在这里调你磨完左的，再磨右的时候，再反过来调10度，一般是10度的这里是10度左的10度，右的10度分两个了。如果右的10度呢，你就隔开一个起，磨的时候隔开一个起，就这样摇进去这样。左的10度，右的10度如果差一点呢，可以在这里调那个10度就是在这里这个10度你调好角度磨了，你就退出来，退出来是这样退出来离开3公分左右后一点。你磨的时候全部要锁紧调角度的这个位置可以开个锁紧那个就这样。全部要锁紧，正将还有手柄全部地方锁紧。你慢慢摇过去磨，这样。你这里可以调快慢，可以快一点，慢一点。如果刚开始不是很懂呢，慢一点。在这里慢一点的，这个你慢一点你插进的时候，你那个合进起，离开那个砂轮片，离开2个毫米，再慢慢摇进去这样子。这样子，你一定要那个砂轮片不要碰到里面那个铁再慢慢在这里1格2个时，你7多3呢，你自己调了，慢慢摇进去就可以了这样一个磨，这样子。因为它左右起呢，所以磨起的时候要磨开一个。因为现在是你磨起的时候，磨开一个呢，你在这里调这个磨起的起距这样子这个现在就磨开一个了吗？是不是？这样子，它现在是一个磨。